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听书学史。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川原卓四先生所著的《人生就是舍弃》这本书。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：第一，98%的人最终没能实现自己真正想做的事，因为他们没有舍弃的觉悟。第二，请清晰描绘理想生活的模样，对那些摸起来无法让您心动的物品，果断舍弃。第三，请按照衣物、书籍、文件、小物件、回忆品的顺序来舍弃物品。首先是第一部分，98%的人最终没能实现自己真正想做的事，因为他们没有舍弃的觉悟。那么，我想先问问大家，您现在是否能专注于对自己真正重要的事？您是否忠于自己的价值观，在走自己渴望的人生道路？您是否常常想着等有时间了，我再来专注于真正想做的事，或者等没了金钱压力，我就去做喜欢的事？有这样想法的人，其实不在少数。但我要在这里明确地说，那所谓的有一天，永远不会到来。光是等待有余裕的那一天，您是绝对无法抵达理想人生的。因此，您现在就必须改变您的想法。我们每个人或多或少都有自己的梦想与理想。像是要是能从事那种工作就好了，我想住在那个地方，那种生活方式真令人向往。我也想过那样的生活。然而很多人终其一生，却始终没能实现这些梦想。为什么会这样？答案其实很简单，因为我们把时间和精力都消耗在那些不重要的事上，被眼前的琐事压得喘不过气。在现代社会中，物品和信息都极度泛滥。打开网络，信息源源不断；打开电视，充满了各种刺激的新闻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我们的注意力总是被牵着走。等回过神来，生活已经变成一堆待办事项的集合，只是在处理日常杂事中度日。于是，真正想做的事就成了有朝一日再做的事，最终那一天永远不会来。那么，我们要怎样才能从这个负循环中跳脱出来，获得真正想要的人生呢？答案其实很明确，舍弃不必要的东西，只留下对自己真正重要的事物，其他的就勇敢地放手。这就是实现理想生活最简单也是最有效的方法。举个例子，工作，很多人为了安稳的收入，勉强做着自己不喜欢的工作，但那份工作真的对您的人生必要吗？当然，为了生活，我们需要收入。但如果您知道有一份您更能全心投入的工作存在，尝试去挑战它，可能会打开一个更加丰富而有意义的人生。只要你有不畏变化、勇敢踏出第一步的勇气，也许你会迎来超乎想象的未来。人际关系也是一样，继续维持那些带来压力的人际关系，真的有助于您的幸福吗？如果您只是为了迎合他人、在意世俗眼光，而勉强维持着那些关系，那么果断地舍弃他们，也是一个非常棒的选择。当您将时间花在真正想珍惜的人身上时，人生的满足感会飞跃式上升。再说到物，这也是关键要素之一。如果您拥有太多不需要的东西，不仅占据空间，也会对您的内心造成负担。当家里杂乱不堪时，您会被整理这些东西夺走时间和精力，甚至感到焦虑和压力。通过打造一个简约的生活环境，你会感觉心境清爽，也能更专注于自己真正想做的事。实际上，舍弃所带来的收获远超您的想象。当我们放下那些不必要的东西时，不仅能为自己腾出时间，还能获得内心的轻盈感，压力也会随之减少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们可以营造一个专注于真正重要之事的环境。这样一来，原本总有一天想做的事，也能变成现在就可以去做的事。总有一天是不会自动到来的，除非我们主动行动，舍弃那些多余的东西。从那一刻开始，理想的人生就会展开。请您首先思考，对自己真正重要的是什么，然后尝试放下其余的部分。很多人总是在忙碌的日常中，忽略了一个事实：我们拥有的精力、时间和金钱都是极其有限的资源。正因为这些资源是有限的，我们才必须学会舍弃，
以便去获取人生中真正重要的东西。我们不可能拥有一切。很多人认为，只要赚更多钱，拥有更多物品，就会感到满足和幸福。但实际上，如果一味执着于获得，不仅会耗费大量的时间与精力，反而会让人忽略真正重要的东西。请重新审视您现在所拥有的物品、工作、人际关系，这一切真的对你有价值吗？人们常误以为，拥有的越多就越满足，但其实，当您拥有过多不必要的东西时，反而会让心变得沉重，增加压力。简化生活，才能将时间与精力投注在真正想做的事上，进而提升满足感。很多人认为生活本就应该有不满，事情不能如愿很正常，带着不满继续生活才是大人。但真的是这样吗？或许我们只是习惯了把不满当作理所当然。其实有很多问题是可以解决的。那些不满的根源，往往来自我们被不需要的东西所束缚。比如说，如果您对工作感到无聊，那就不要只是忍耐，而是可以尝试找新工作，开展副业，或考虑独立创业。如果您和伴侣关系不顺，不妨努力改善关系，或者寻求新的相遇。问题不在于无法改变，而是没有采取改变的行动。还想强调一点，有些我们应该舍弃的东西，其实看起来非常意外。例如，成功。很多人渴望成功，一心追求成功，但您必须知道，如果过度执着于成功，反而会迷失自己的幸福。如今，只要打开网络，就能看到各种成功秘诀、快速致富法，看到他人过着光鲜亮丽的生活，自己也会产生我也必须更努力的焦虑感。但那真的会让您感到幸福吗？其实，正是因为我们一味追求成功，才会错失了那些真正重要的东西。作者反思自己过去只顾着追求事业的成功，却忽略了真正重要的东西。于是他们决定减少无理的工作安排，按照自己的节奏去生活。从那以后，作者夫妇离开了都市，搬到了一个自然环境丰富的地方生活。诚然，城市里的商业机会更多，但作者表示，比起这些，更重要的是现在能够和家人悠闲地共度时光的生活方式，这才是真正的幸福。我们总是容易陷入必须成功、要不断成长的焦虑中。然而，成功本身并不代表什么。如果没有幸福感，即使取得再多成果，内心依然是空虚的。我们到底是为了什么而活？不迷失这个答案，才是真正重要的事。希望你也能认真思考一下自己人生中所剩的时间。当身边亲近的人去世时，我们都会陷入悲伤，会回忆与他们的点点滴滴，同时也会重新意识到自己终有一死。但奇怪的是，这种感悟很快就会被日常生活冲淡，最终消失不见。您可能听过这样一句话，如果今天是你人生的最后一天，你会怎么活？这句话非常有道理，因为我们根本没有任何保障能活到明天，所以更应该珍惜当下这一刻。但实际上，有几个人每天真的会以明天可能死去的态度来生活呢？几乎所有人都觉得应该没事吧，然后一如既往地过着每天。可是请仔细想想，您的人生还剩下多少时间？也许某一天会突然结束，也许比你想的还要短暂。如果是这样，还在说等有时间再做，等存够钱再做，而不断拖延，是不是太可惜了？作者在意识到这点之后，开始认真珍惜自己余下的人生时间。现在作者40岁，如果能活到80岁，也只剩下40年，换算成月份只有480个月，而一个月能做的事情是很有限的。作者还有很多想尝试的事，想参与的项目，想挑战的事业，但一想到人生的剩余时间，他也坦言，不可能把这一切都完成。作者与妻子从2014年开始在海外拓展事业，2016年移居美国，认真投入其中，直到他们觉得完成了的那一刻，耗费了大约10年。要将一个事业真正落地成型，需要整整10年时间。也就是说，今后他们能全力以赴投入的事业，
最多也就4个，而10年其实转瞬即逝。正因为如此，作者已不再犹豫，只做自己真正想做的事，为了实现梦想而行动，别无选择。您的时间同样是极其有限的，不要回避这个现实。接下来是第2部分，请清晰描绘理想生活的模样。对那些摸起来无法让您心动的物品，果断舍弃。我想为大家精心介绍2种具体丢弃物品的方法。首先要介绍的第一种丢弃物品的技巧，就是触摸看看，不会让您心动的东西就舍弃掉的技巧。很多人以为整理收纳就是丢东西的行为，其实不然，它真正的本质是选择要留下什么。如果这一点搞错了，整理就不会顺利进行。例如已经过期的优惠券或坏掉的手机壳，我们不加犹豫就能扔掉，因为它们的使命已经结束，向它们道谢后放手即可。但当我们真正开始收拾家中的东西时，很多人会突然停下手来，因为眼前是一些没有明确舍弃理由的东西。这种时候，我们常常会想，这个还能用吧？结果一边犹豫，一边浪费了时间。那么，我们到底是为了什么而整理？答案是，为了创造出余白空间与心理上的余裕。整理的目的不是单纯的丢东西，而是为了让我们只被真正重要的东西所围绕，营造一个舒适的生活环境。所以，如果只是为了赶快丢掉而行动，反而会让人更加犹豫不决。此时，重要的是选择要留下什么的思维方式，不是去想要扔掉什么，而是思考我真正重视什么。而判断的标准，就是是否让您心动。很多整理停滞不前的人，会陷入这个到底要不要扔的犹豫之中，但一旦开始这么想，就会不断为不想丢寻找理由，判断力也就逐渐变得迟钝。因此，关键在于问自己，这个东西会让我感到幸福吗？一旦这样思考，答案往往就会自然浮现。这种用心动感受器判断的方法，不只是用脑思考，而是要实际去触摸物品。当您拿起一样东西，可能会觉得哇，我喜欢这个，也可能只是差不多可以放手了吧。这就是您内心真实的感受。相信这种感觉，才是整理的本质。每天被物品包围的生活，其实在不知不觉中塑造了我们的人生方式。也正因为如此，选择留下什么其实是决定未来人生的行为。喜欢的衣服，钟爱的数码产品，一直想读的书，看到它们如果心动，那就留下吧。但如果它们只是理所当然的被摆在那里，那就果断放手试试看。这种判断其实非常简单，是否让您心动，仅此而已。但重要的是，一定要实际去触摸物品，光是用眼睛看，是做不出判断的。现在，请您试着拿起身边的物品，感觉如何？有没有一点点心跳加速的感觉？还是觉得没有也没关系？就这样，与自己的内心对话，就是迈向理想生活的第一步。据说，我们每个人平均拥有1万到2万个物品，而用这种留下让您心动的东西的方法，就意味着要一个个去拿起来判断。整理，不只是让家里变整洁的行为，而是一次重新审视自我价值观，决定今后人生走向的过程。面对曾经的自己所选择的物品，重新询问今后是否还需要它，而舍弃不需要的东西，就是为迎接新的未来做准备。这才是真正有意义的整理。所以，请相信自己的感觉，您的内心其实早已知道答案。接下来第2个要介绍的丢弃物品的技巧，就是清晰描绘理想生活的画面。想要成功整理，不是只要减少物品就行了，最重要的是明确您在整理之后，想要获得什么样的理想生活。如果没有明确的目标，整理的动力就不会持久。所以，首先要做的是把自己真正想要的生活具体的描绘出来。仅仅只是想着想要一个舒服的生活还不够，你要更具体、更细致，细致到能浮现出画面为止。比如，你希望家里摆放什么风格的家具？早上起床后第一杯想喝的是咖啡还是红茶？早餐希望在哪个空间、什么氛围下享用？
房间里会播放什么样的音乐？你希望穿着怎样的衣服度过一天？房间的香味是怎样的？把理想生活细节描绘到这个程度，才能真正明确您内心所追求的生活方式。如果您还无法清晰地想象出理想的生活，可以试着翻翻室内设计杂志，或者参考一下电影中的某个场景，这些都是很推荐的做法。反过来，去思考自己绝对讨厌的事物也是一个方向，可能会成为您发现自己真正追求之物的线索。当您能描绘出理想的生活之后，接下来是第3部分，按照衣物、书籍、文件、小物、回忆物这一顺序进行整理和舍弃的主题。很多人在开始整理时，总是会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本来是要整理衣服的，但不知不觉翻起了旧文件，接着又开始摆弄小东西，结果时间悄悄溜走，整理没完成，最后还是想着改天再说吧而放弃了。其实整理是有一个正确顺序的，只要遵守这个顺序，整理就会变得非常顺利。首先从衣物开始，是因为判断起来最容易，喜欢的衣服一眼就能看出，而穿旧了的也比较容易决定舍弃。衣物是贴近皮肤的物品，所以在触感上能立刻感受到是否让人心动，做判断比较轻松。接下来是书籍，书籍是接近大脑的存在，除了触感，也会开始带入思考的判断，比如这本书我已经不会再读了，或者这本我还想留着。然后是文件，到了这个阶段，您的心动感应器已经逐渐被锻炼出来了，判断会变得越来越快。虽然文件数量很多很麻烦，但此时你已经能够果断舍弃不需要的东西了。之后就是小物，最后才是最难的回忆物，像是相册、毕业纪念册、以前收到的信件和礼物等。这些东西不仅仅是物品，而是您人生的缩影，所以我们把它们放到最后。在整理的过程中，您的心动感应器会不断被打磨，您也会拥有判断什么才是真正重要的东西的能力，从而能更冷静地面对它们。另外，物品通常具备4种附加价值：功能价值，还可以使用的东西；信息价值，看起来可能会有帮助的东西；情感价值，有情感依附的东西；稀有价值，难以获得的东西。这些价值越强，物品就越难舍弃。比如衣服有功能价值，但只要穿过，价值就会下降；而回忆物则拥有最高等级的情感价值和稀有价值，因此最难丢弃。所以我们要最后再认真面对它们。按照这个顺序整理，不仅能提升判断速度，还能真正看清什么对你来说是最重要的事。请试试看，哪怕只是一次，也请您完全遵从这个顺序来整理，相信您会看到惊人的改变。那么我们现在开始讲解第1步，从衣物开始着手整理。为什么从衣物开始？因为衣物是最容易舍弃的项目，有助于快速建立起整理的节奏，反复进行保留还是舍弃的判断，您的心动感应器会被迅速锻炼起来，后续的整理也会变得顺畅。第1步，请把家中所有的衣物全部集中到一个地方，请彻底检查以下地方：衣柜、抽屉、床下储物空间、玄关附近、车内等等，确认衣服是否都找齐了。您可能会惊讶于，咦，我竟然还拥有这种衣服。包包和鞋子也作为衣物的一部分，一并整理。现在，终于可以进入判断阶段了。首先，请从非当季衣物开始着手。为什么不是当季的？因为当季衣物常常会让您犹豫，也许还会穿，容易拖慢节奏。为了避免犹豫，请优先处理现在不会穿的衣服。在整理衣物时，最重要的是启动心动感应器，请一件一件地拿在手中，问问自己，这件衣服，我下一个季节也一定想穿吗？如果今天气温突然变化，我现在就想穿上它吗？如果这2个问题的答案都是是，那就理直气壮地保留下来。但是，如果有一点点犹豫，就干脆果断地放手吧。那些多年未穿，每次穿上都觉得哪里不对劲，或者想着等我瘦下来再穿的衣服，这些都已经不是您现在所需要的了。
请带着感恩之心将它们送走。在清理衣物的过程中，您可能会发现垃圾袋越积越多，不禁感到不安。您可能会担心扔了这么多衣服，会不会没衣服穿了？但请放心，正因为只留下真正让您心动的衣服，您每天的穿搭才会变得更顺利，现有的衣服也会被充分利用。接下来，当非当季的衣物整理完后，就开始处理当季的衣物吧。到这个时候，您的心动感应器已经被磨练得更加敏锐了，判断也会更加直觉。整理完的文件，建议分为以下3类管理：未处理的文件、合同文件、其他文件。如此一来，可以维持清爽整洁的状态。请记住，文件如果放任不管，会成为心理的负担，连心情都会变得沉重。因此，彻底减少是走向舒适生活的捷径。接下来就是小物件的整理了。那些散落在房间各处的小物，看似可爱，却是不知不觉间越积越多的难产物。您可能会想以后可能会用上，但这个以后几乎不会到来。因此，小物也请以是否心动为判断标准，果断的舍弃不需要的东西，尤其是以下这些特别难扔掉的项目：小礼物、没用过的电源线、化妆品样品、赠品、纪念品、电器的包装盒等等。这些大多其实并没有在使用，只是在占据空间。最重要的是，只留下能让您的生活更舒适的东西。当您把小物整理完，眼前的世界将变得清爽的让人想跳舞。当您完成了从第1个衣物到第4个小物的整理之后，最后请面对整理过程中最具挑战的项目——回忆品。所谓回忆品，包括日记、情书、纪念品、照片等。这些虽然没有实际的用途，但拥有高度的情感价值和稀有价值，因此人们在丢弃时往往会感到很大的抗拒。但请记住，即使您放下了这些物品，回忆本身仍会保存在您的心中。所以，请安心认真地进行选择与取舍。在这里，整理的基本规则也没有改变，我们仍然以是否怦然心动为标准，倾听内心的声音，尽可能地将物品浓缩到最小限度。在处理完衣物、书籍、文件、小物件之后，您的怦然心动感应器已经变得非常敏锐了。请相信自己的直觉去做判断，特别是照片，是最难处理的，因此建议把它们放到最后再整理。如果照片还放在相册里，是很难做出准确判断的。请把所有照片全部拿出来，一张一张地拿在手中，仔细确认这张照片是否让您怦然心动。照片大致可以分成2类，一类是在拍摄瞬间您感到喜悦的照片，另一类是光是拿在手中就能让您心动的照片。前者往往已经完成了它的使命，因此要谨慎挑选保留与否。一旦您完成了回忆类物品的整理，会惊讶地发现内心变得轻松了许多，意识也更加清晰了。如果您真的觉得回忆物品舍不得扔，觉得很痛苦，扔不下手，那不妨先拍照存档，然后再舍弃实物。即便实物不在了，数据以照片的形式保存下来，对于大多数人来说已经足够了。而且这种可以随时回看的安心感，也会让您更容易放手。我要再次强调，整理并不是丢东西的行为，而是打磨自己生活方式的行动。当您能放下那些不再需要的东西时，您真正的人生也就开始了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这是真正转变的起点。谢谢您听我讲到这里。整理并不只限于丢弃物品而已，它也包括舍弃那些你已经不需要的人际关系、金钱焦虑、信息噪音、固有观念、执念、虚荣、学历等，还有已经不再必要的成长，乃至过去的自己。当您逐步剔除这些不需要的东西后，您的人生将变得令人震惊的清晰。为了获得真正想要的人生，舍弃是绝对必要的第一步。那些杂乱无章的废物，那些您仅仅因为习惯而继续维持的生活方式，那些只是好像应该保持联络的人际关系，只要您还被这些东西束缚，就绝对无法获得理想中的人生。接下来，我想说说作者在这本书中
最想传达的一句话，那就是，请好好珍惜您人生中最重要的东西。对作者来说，最重要的东西就是您的生命。这有限的生命，您要用它来做什么？我们是否该更认真地思考一下呢？什么会让您怦然心动？您真正想做的事是什么？然后全力以赴地去生活，那才是最棒的人生。在这里，我想建议您试着制作一份人生愿望清单，所谓就是在死之前想要完成的事的清单。重点在于，不是应该做的事，而是想做的事。别管他人的期待，也别被社会的义务感绑架，请只写下那些您发自内心真正想做的事情。例如世界旅行、学滑雪、吃遍各地美食，什么都可以。当您把这些死前想做的事写出来时，您真正想过的人生将清晰地浮现出来，然后朝着那个方向去生活，其他一切多余的东西统统舍弃，那才是真正自由又幸福的人生。说实话，只要您在向着那个目标前进，您或许根本不会再为人生烦恼了。所以，请一起舍弃那些不需要的一切吧，然后一起走向那个自由又怦然心动的人生吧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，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。在下次的节目中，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